迎收看《前线100分100》，观众朋友晚安，我是刘祝华。台积电太狂了，今天盘后公布了去年12月跟整年的营收，结果竟然整年营收还能大幅成长，超过了30%，飙上历史新高。除此之外，大家在压下个礼拜4开法说了，是不是还有大惊喜呢？说到了惊喜，在今天热门族群造给大家一阵的惊吓了。记忆体族群热到被主管机关关起来变处置股，但是即便跌停，也有人要抢。过去我们唱当我们同在一起，今天我们要来看当我们关在一起，接下来会怎么办？如果记忆体休息，接下来谁接棒当大咖？除此之外，这个礼拜爆出了8000多亿，从来没有看过当天的大量，这么量暴露哪一些玄机？这资金如果继续大风吹，低价股谁在准备中？请教4位来宾，首先邀请到钟老师，晚安。祝好，大家晚安。记忆体上冲下洗怎么操作？请教伯杰，晚安。祝好，大家好。台积电营收这么的狂，下个礼拜法说会一起来猜猜看，请教嘉明晚安。祝好，大家好。除了记忆体，还有面板，今天也卖压沉重哦，部分资金跑到了低轨卫星，资金会怎么轮？请教的是丽芬，晚安。祝华好，亲爱投资朋友大家好。台北股市这个礼拜太刺激了，昨天有看前线的节目吗？专家就已经提醒了，大盘今天将进入34天的空方转折，果不其然，早上开盘不到半个小时，一度大跌超过了400点，掼破了3万点的大关。所幸台积电赶快即刻救援，台积电今天从盘中最低点到最高点，硬是拉了45块钱，对于大盘马上消化了200-300点的卖压，还有其他全指股助攻。鸿海今天小涨，台达电小涨，不过今天大戏在记忆体族群，记忆体4档的颗粒制造商全部涨到了被关起来，但是跌停也要抢着买。面板股今天也卖压沉重哦，倒是今天上下震荡撤出来的资金跑去哪里了？低轨卫星今天抢棍还有没有戏？等一下来请教专家了。无论如何，台积电的即刻救援，其他的一些低价股、低档股开始反弹上来，让大盘在今天中场的跌幅收敛到只有跌71点。今天大盘收在30288，掼破了5日均线，但守住了3万点的大关。量能这几天每天7000亿、8000亿，今天稍微回缩到6942亿。3大法人外资没有改向，目前还在卖，投信今天也还在砍，自营商今天稍稍回过头来回补了19.5亿元。但是今天市场的气氛还是热络，大概还有40档左右涨停，3档跌停。但是台币怎么一回事？台币连续贬，在今天还在反映外资领到了台积电股息汇出去的压力吗？今天盘中最低点回测到了去年5月以来的低点。好，这台币等一下也要来谈。好，亚洲股市我们今天跌2.5%，但是亚洲股市人家昨天跌，今天马上站回来了。日本股市昨天大跌了1.6%，今天马上补回来了。美国期货盘目前我们录影同一时间下午4点20分，也都在平盘之上。今天晚上至关重要。第一个，美国最高法院有可能宣布对等关税到底合不合法？如果真的宣布违法，那到底市场怎么反应？还有个变数，我们的下礼拜1，国安基金即将再度进行例行性的会议了，马上讨论这个议题。这次国安基金，我们回顾一下去年4月8号的股灾，因为对等关税还记得吗？4月9号。国安基金马上进场，这么一进场，陪着我们一直到今天为止，已经创上了史上最长的护盘记录了。这段期间，台股大涨了11000多点。拉抬的幅度有64%，台积电涨了864块钱。好，这是过去式。接下来我们要来讨论下个礼拜1，您觉得国安基金会继续留在场内吗？还是觉得阶段性任务已经达成了，拜拜了？到底它续留还是离开？对于台北股市的影响性有多大？钟老师，你觉得续留还是离场？对于台北股市什么样的影响？我觉得国安基金成立的目的跟这个目前的状态完全不符合。怎么说？也就是说，从理论上来讲，现在哪里需要护盘呢？好，也就是说，国安基金理论上来讲，就是说，台北股市遇到重大非经济因素导致股市的价格失灵的时候因为流动性的问题，所以它要扮演点火的角色。可是以目前的状况来看，完全没有这个状况，不需要它留在场内。可是我的判断。他应该还是会留在场内。为什么？因为这个是既定的一个状态，也就是说，
既然全民接股了，所以呢，民众的感受可能比国安基金的任务本身还来得重要。所以如果他退场的话，导致股市有什么重大修正，他背不起这个黑锅。好，所以我认为他还是会留在里面。那至于他留在里面有没有效果，这个口头上的护盘比较有用，但是实际上我们每次去观察国安基金进场的金额，其实都非常小，也就是说，可能连外资一天的买卖超都比不上。可是信心上，对股民来讲，它会有一些定海神针的一个帮助。伯教老师，您觉得礼拜一续留还是离场，对于台股的影响？其实如果以现在来看，当然离场是比较正确的啦。可是因为后面还有这个变数，就像刚才陈龙讲的，有可能他们也会担心说这个会不会造成台股很大的波动，然后我现在反而退场了，对不对？大家要骂声一片啊，所以两难啊。但是以目前的几率看啊，我觉得续留的机会是有点高过于离场。嘉明，你觉得呢？留还是去？其实目前的状况啊，真的是留的可能性多，因为变数实在太多了。你先不要讲什么地缘政治的问题，全球都有一些地缘政治的问题嘛，相对的比较紧张。那国内的关税其实还没有确定。那其实，在1月初的时候，就1月2号的时候，其实政府其实有对外说。关税这个问题可能在近期可能会再做一个讨论，美国应该会积极跟大家谈。那但是数字都还没出来，所以如果数字没有出来，大家也不知道怎么样，所以它理论上要留。接下来就是今天晚上关税，川普到底他的关税合不合法？那这件事情当然也是个问号啊。如果说它不合法，那对股市的冲击是什么？其实大家很难去下这个注，说没事或有事。所以理论上在下周留的可能性是相对比较高一点点。那你说退场之后，不管是留或退场，对资本市场来说有没有什么明显的注意？应该不会。就算离开，对于台北股市的回马枪影响应该也不会太大哦。丽芬你怎么看呢？好，我认为会续留，因为美国的关税还没有定嘛。我觉得在这个时间点要给股民信心。再加上国安基金的规模是5000亿嘛，那现在才投入122亿，所以我觉得即便是退场，其实对这个股市也没什么影响，所以我认为续留几率比较大。好，所以如果大家都认为该不该留，那是另外一回事，但是应该会续留，而最后的状况就算离开，对于台北股市影响也不大。那这个变数我们先把它摆正，那看另外一个变数了。来，今天吓到大家了，记忆体族群太热了，热到主管机关开始注意了，所以谁过热，先替大家降温。昨天证交所最新公布，今天4家的制造商全部列入处置分盘交易了。有谁？目前记忆体列处置的有华邦电、力积电、金豪科、南亚科、群联、威刚。你手中有没有这些个股？因为涨太多，今年以来已经扣掉今天的跌幅了，还涨这个样子，接下来这些警告喽。这些列为注意股会不会成为下一批的处置股？但是列处置，大家有没有真的降温？来看一下，比如说华邦电，华邦电今天一开盘没有多久，打入到跌停之后，竟然强劲的买盘把它跌停给敲开来了。虽然尾盘卖压还是沉重，南亚科一样哦。早上看到了列处置的消息，打入到跌停没有多久，这跌停就打开来了。所以很多人即便震荡这么大，代表他也还在等。那伯智老师，请您上台来。热到被列处置，即便跌停我也要追。接下来记忆体关完之后会变什么样子？好，关完之后，我先讲结论啊。这里关起来不代表他们波段结束，相反的，这个对他们来讲是一个保护的这个机制，所以之后再放出来还是有机会再过高。怎么说？好，我先讲哦，就我们经验看哦，股票要做头的高点，从来不是因为处置出现结束。OK， 你看过去的航海王，好，还有一些这个景气循环股的高点都是什么？最大量，然后开高走低啊，这边不是嘛？到我们先上个南亚科的图好了。好，下面放量。对，下面放量。你看这里没有大量，没有，结果关起来。那你说这个有所谓的极升杯的讯号吗？没有，所以后面一定是这里震荡完以后过高以后，有没有可能出一个天量，然后开高走低才会结束？好， OK， 所以我们回来字卡看哦。那当然了哈，昨天的这个华邦电、南亚科、金豪科跟力积电同步列入处置，不错。当我们关在一起，对不对？你关在一起以后，当然今天市场就震惊了。那里面哈刑期最长的是到1月26的华邦电，为什么？因为当冲太多了。哦，这是当冲太多了。好，其他的到1月22，看起来旺宏下周一也有机会被处置的。实权今天好像躲过了，因为
它的这个如果今天收红的话被关，可是如果今天收黑好像就不会。好，所以这样子都关起来，那就告诉你一件事。刚好因为这个制度的问题，让记忆体在这里高档先降个温，这个是保护他们。因为前2天我稍微统计一下，这一堆记忆体加起来占大盘的成交比重接近2成了，接近2成，再往上一定就是过热的讯号。它现在刚好把这个讯号消掉了，所以其实我替有记忆体的投资人感到开心，就是说。因为制度救了你们，不会在这里乐极生悲了。好，那其实啦，你看哦，关起来基本面有没有改变？其实没有嘛。今年第一枪是谁开的？三星跟海力士说第一轮的报价再涨70%，然后集邦预测第一季的合约价又再激增55到60。你看最近陆续公布的，从群联单月的7.9块到这个南亚科单月1块多，对，都告诉你一件事嘛，这个。还不是获利的最高峰了，因为你要这样想，这些报价如果再涨，他们再出来单月获利会再往上攀升了，好，所以如果以这个状况来看，不会因为关了基本面就消失，那重点就在于大型股被处置，动能会衰减，然后刚好一次衰减那么多只，那就是集体掉下来，重点就在于是动能的减少，而不是基本面的变化，这个是不利短线的。好，同步处置短线集体降温，资金会流出来。那重点就来了，其实你要看的是集体被关起来，资金要流到哪里，这比较重要。好啊，这些集体股价就是进入高档震荡修正，可是我说波段没有结束的讯号。好，如果等一下回头流到哪里，我们等一下再说。那现在正在里头的很多人，其实资金在里头。我看今天早上很多的股票群组，或者是很多的那个网络上，大家都在说，哎呀，现在不能冲了，所以先离开。有的人说终于回来了，赶快接。现在手中有的该怎么应对呢？好，如果你是爆波段的，那就不要理它了。还会再上来。对啊，如果你是极短线的，那我觉得就走了啊。因为我们先看筹码，你看外资跟投信哦，最近大致上都同买比较多，有没有？除了南亚科外资卖，力积电外资卖，其他外资也是买啊。你看投信除了群联卖，还有创建卖，其他也是买啊。筹码面没什么大的问题啊。你说本益比，这个本益比其实看起来都还很高的。都还很高，我觉得问题也不大。如果真的好，接下来降温了，然后股价也稍稍拉回来休息了，你帮我勾两家公司，你觉得接下来就算当我们同关在一起，但关完之后，它有机会再走大家对于记忆体的期待，你比较看好的是谁？如果以2家来看，那你就买前2家就好了，就一样，华邦电跟那样，因为做颗粒的嘛，一个有 S 润跟 D 润，一个是都 D 润嘛，所以我觉得这边来讲就是看他们2档。模组跟通路呢？就看群联就看群联，因为群联单月赚7.9块了，是这个后面单月接近9块10块，搞不好都有机会。好，你要这样想嘛，大家都很聪明，如果单月7.9块乘以12，今年就是80几块90块啦，对不对？OK， 好，所以做长的话。不用担心，等大家冷静下来，那这段时间钱会跑去哪里？好，现在就是大家在看嘛，你看今天盘面就很明显，它还是跑去跟 AI 有关的，尤其跟这个辉达、超微新的平台有关系。那现在重点就在于说，大家在看 ODM 这一块，因为自从辉达统一这个机柜的标准以后，你看鸿海就不太涨，对不对？广达也不太涨。可是来我们看今天广达的图，广达今天，你看广达，今天反而是过短线的高点，而且还带量过昨天那根长黑的高，这代表一件事，资金有机会先跑来这个区块，这是第一组。好，第二组我们再来看再来的话这个 Rubin 的新的平台是改为全水冷，对不对？结果那一天黄仁勋不知道讲什么，大家就解读很奇怪啊，好像意思是说不会有水冷或者是怎么样，结果害那些散热莫名其妙都重挫，对不对？可是重点是它就是一个全水冷的系统了。所以我觉得散热也有机会，但你看今天散热是不是就上来？今天包含建策啊、双红啊、奇宏，在这里股价其实都还蛮硬挺的大盘在杀的时候都没有翻黑这是再来，还有一个就是，其实从之前的 GB200到300到新的 Rubin 的平台来看呢，高压直流电就是未来伺服器平台的关键，所以里面的。BBU 跟 SIC 的逆变器，这个看起来会变标配。那所以我觉得包含高压直流电什么，就是电源供应器台达电、BBU 相关的这些备源模组的这个东西也要看。还有一个就是台积电嘛，因为所有订单不管是辉达、超微都台积电独拿嘛，这个高阶制程供不应求，所以像特化跟设备，这个钱也是有进来才对。也就是说，这一些东西，因为新的平台。为什么会让记忆体涨？就是因为他跟你讲说
啊，我记忆体规格就要拉到变成 HBM4了嘛，对不对？HBM4、HBM 要用的时候就排挤到这个 DDR 的这个东西啊，所以整个来讲哈，你如果把这些摆在上面来看啊，就现在就一个记忆体被关起来，那钱就流到其他的族群嘛，是一样的。好，更有趣的是，你看这个主动式的 ETF 也买 ETF， 为什么他要买0050？因为他买台积电不能买嘛，到上线了不能买，他只好去买他很聪明了，我觉得这非常厉害。这告诉你，当台积电的魅力无法挡的时候，这一些相关的 AI 钱不流进来，难道流到传产、流到塑化、流到钢铁吗？好，如果钱好从记忆体外溢的话，几档指标股你比较看好谁？好，那如果说我们以台积电供应链或台积电外溢效应来看，当然这2档封测一定要看，因为全指股对全指股，本来在玩全指股的钱，它就有可能跑到全指股去嘛，所以日月光跟金元店，你看外资也是买成这样哦，它跟投信在对做。我们看一下日月光的图哦，你看日月光也是过高以后回撤嘛，然后5日均线硬是要把它对，就守住嘛，所以这个震荡完还是会再涨。金元店呢？好，金元店一样，你看金元店的图一样，虽然5日线稍微失守，可是还是在高档震荡啊，对不对？还是维持一个强势的震荡。最近的这个投信跟外资都在卖，我们来看一下，看图，卖成这样子，结果这里有跌破吗？1300，虽然略微跌破，可是你看这个位置守得死死的。那我判断啊，如果这里再卖不下去的话 ，AES 这个底部要是让它完成了，前高一定会过。那顺达呢？好，顺达是先拉上来一段，现在压回来整理。那回到季线，这里也有支撑了，所以这个短线支撑也到了。新胜利刚放出来，前面涨很凶嘛，好，刚放出来，人家也是一个平衡，所以如果你从这几档 BBU 看，其实它告诉你一件事 ，BBU 机会很大，是啊，只是这个龙头2大法人一直在卖，但是当它卖不下去，反手回来买的那一天，整个 BBU 就要涨。好，封测 BBU， 来下一张还有谁？好，再来哦，讲到 SiC 逆变器，当然环球晶新的题材哦，你看投信最近有没有？对，买这种来看一下环球晶，这也是低档上来的、有没有？才刚打了一个底嘛，所以这个我认为啦，这个短线拉回来是一个买点。散热也有戏哦，散热也是一样。本来就是水冷，只是说可能是新的材质、新的这个模组嘛。但是你看哦，奇鋐哦，最近外资是买的。建策虽然2个都买，我们看一下建策外资上次才出一个5000块的报告啊，现在打回来季线难道不是买点吗？所以建策上来，奇鋐也有机会上来，好，都会上来，我觉得会上来，因为奇鋐它就是在这一个1300之上做一个大的区间来做真的，没有跌破之前，你谁都不能说它是头部嘛。好，最后特化呢？好，特化的话，你看有没有都在买？新应材跟台特化，那我觉得还是要看新应材，看一下新应材哦。新应材时间长一点点，新应材是什么？突破了前面的高档区，压回来测试啊，这个刚好是一个短线的买点。也就是说，我们从这些族群看到一件事。当记忆体的钱散出来，它还是在 AI 里面轮动，那就告诉你什么？主流还是在 AI 没有变。非常清楚，谢谢伯杰老师，请回做了。主流还在 AI， 只不过记忆体降温的时候，有机会换他们登上主舞台哦。还有台积电，来今天盘后公布了超级厉害的营收，有多狂？还有，如果台积电公布了这么狂的营收，下个礼拜到底会利多实现，还是可能会利多出尽，影响台股？休息一下，钟老师告诉您。今天台股收盘之后，热腾腾的消息，我们从这边来解。来，钟大哥，这是台积电公布去年12月跟一整年的营收，无疑的12月年增20%，单季历史新高，一整年还可以再增加31%，再创历史新高。这件事情，你觉得怎么会如何主导下个礼拜的台股？我觉得年增都是正常的嘛，因为它的厂一直在扩张嘛，对，所以它的营收一定会一直增加。那而且它的营收都是伴随着高毛利，所以呢，营收增加 ，EPS 也增加，这就是现在基本上来讲，已经毫无悬念了。台积电就是现在 AI 世界里面唯一的名牌。对，不止台湾人爱买，外国人也爱买。你看那个台积 ADR 也都一直在涨，所以我觉得台积电的好，应该大家都知道。好，那现在的重点是在于。那为什么外资都不捧场？是啊，今天外资，外资好几天没有把它列入买超的前10名，他宁愿第一名买超叫可宁味，他宁愿买可宁味，不买台积电，为什么？我觉得我的解读是这样：第一个，外资现在真外资啦，金头发的还没有真正回来。
哦，好，所以你现在看到的外资很多还是黑头发的，所以我觉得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如果金头发的外资对于现在未接的台积电，其实它赚很多啦，对，获利了结也很正常，因为比手上的台积电部位来讲，没有人比得过外资。那你想想看啦，我现在台积电也是已经接近1700块，对不对？那相对于我的成本，我可能已经赚了快1倍啦。那我稍微减码一下有什么不对的？好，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这样。然后还有一点也是我等一下要讲的，你如果去看台积电的股价，对，跟纳斯达克所谓的科技7巨头的股价，那个台积电自己叫独走啊。那科技7巨头都趴在那个地方，那我如果是外资，我通常来讲科技股是一起看的嘛，是对不对？那大多数的股票都停在那边，那你自己往上跑，那我当然先减码一下啦。好，懂。所以外资为什么不买台积电？或许他现在已经涨到这里，手中台积电都赚了。那一般人如果没有像外资一样赚得盆满钵满，我们进大标。台股在这个礼拜出现了8000多亿的大量，这个量在说什么话？是预告大家继续开趴，更多没涨到的都有机会轮到，还是小心出量是最后的狂欢？我先做结论啊，最后狂欢。为什么最后狂欢？等一下我会讲例子，好，我会讲一些证据哈。我先讲这一波的行情，就像我记得我1个礼拜前来的时候，我讲的是2025年为什么台股大涨，对不对？当时我们在分析台股大涨的原因，其中一个最重要的就是台积电嘛，因为台积电呢在过去2025年涨了3000。就是贡献大盘指数3000多点，3700多点。然后呢，它占台股的权重呢超过40%。我告诉你，就1月的这几天，它的权重又提高了，已经变成43%了。好，也就是说我从台积电占台股权重，因为有一阵子哦，譬如说1年前，大家在讨论说，哦，台积电占台股权重太高了。然后从美国证管会的角度来看。台北股市不能投资哦，因为它是载基指数哦。你还记不记得载基指数的定位就是说，一档股票不能占它的一个整个市值超过30%。我们不但超过30%，我们还30几%。当时我们在讲的时候是30几%。你看看现在的台积电占大盘权重已经43%。所以我再讲一个简单的例子好了。你看大盘的线型，我们时间稍微长一点。你看1年来大盘的线型，好，这是大盘的线型，对不对？好，我们就不要动，我们直接跳台积电好了。你直接跳台积电，我告诉你，相似度哈97%啊，比双胞胎还像。也就是说，大盘的走势就是台积电的走势，因为台积电占台股的权重太大了。可是你是看着这个指数去买台积电以外的电子股啊，所以这个就是我要跟各位讲的，你的落差在哪里？如果你今天全部 all in 台积电，那当我讲的话不算。可是我们不是，我们是看着台积电什么台积电创高，所以台股创了3万点。然后我记得有一天的报纸头版头条，它的标题是写台股创6惊奇。那我就说这个6惊奇其实就一个惊奇啊，不就是台积电创高吗？不就是台积电到1700块吗？我懂你的意思，大家是看台积电的这个指数的方向去做股票，但是你做到的股票或许它不是这个方向。当然不是啊，就像以今天来讲，你今天看大盘指数也没啥跌啊，但你有记忆体的人感受就很深，就觉得今天体感温度很低啊，所以这个我觉得是最大的误区。也就是说，我们去看那个全球比较先进的国家的股市，因为我们最近很开心，就是说我们这个全球总市值很有可能到第7名啊，我们可以干掉这个法国股市啦哈，我们只输加拿大股市。但是你要知道，这一些股市我没有看过一档股票占权重占那么大的啦。我再举个例子哈，我们现在全世界最重要的公司叫辉达 NVIDIA 对吧？NVIDIA 这家公司占 S&P 500几%，你知道吗？7%而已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 S&P 500为什么是一个值得参考的指数？因为你再怎么伟大的公司占这个指数里面不会到10%，我们不是10%，我们是43%。这就好像一个什么样的概念，你知道吗？一样是辉达。如果今天辉达来台湾挂牌，那其他股票都不用看，我们就看辉达表现就好。辉达如果今天涨5%，大盘指数就涨5%，就是这样的概念。因为辉达的吨位比台积电还大3倍，对吧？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我觉得目前台北股市最大的分歧点就在于台积电实在是占太大的权重，所以大盘会有很多东西对很多东西你都是搞不清楚啊。你觉得台股3万点好像全民皆好，那我们还是要讲，其实不止台积电啊，其实创新高的那10% 里面还有这些啊，就是因为云端巨头 AI 新创在做资料中心嘛，那资料中心里面就要伺服器，然后伺服器里面呢，因为
传统的伺服器跟现在的 AI 伺服器又不太一样 ，AI 伺服器里面要跑很多很厉害的资料，高频宽，甚至会产生高热，所以我们有很多零组件都要换，都要升级，对不对？那这个呢，零组件升级的商机巨大，所以我们其实过去的这半年都是在涨零组件，从 PCB 到这个什么矽光子，然后 HBM， 甚至呢，因为电很重要，所以 BBU 对不对？这一些其实都是在涨零组件。那因为这些零组件呢，我们台湾很多，而且呢，最重要的是我上礼拜我也讲过，他们的股价都低基期，所以呢一涨起来都好多倍，所以呢，第一个他们真的有赚钱，第二个呢，这个股价的涨幅非常大，所以呢也造就了这一波的行情，所以这个占了一半，这个占了一半，这个可以解释台股站上3万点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那还有哦，就是财富效应，因为我们的经济成长率非常高，去年一整年大概7.5个百分点。这很难得啊，哈，7.5个百分点就等于藏富于民的感觉，对吧？那藏富于民之后呢，你有钱了啊，没有地方投资嘛，或者没有地方理财嘛，那你就会去找什么金融业，对吧？所以呢，金融业啊，从金控、银行、寿险、证券哪个不好，全部都很好啊，都大赚钱。那金融股毕竟来讲也是台股权重里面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嘛，所以当金融业整体获利创高，金融指数也不错，相关的股票也不错，所以也是第三个所谓的台股站上3万点的原因，还有第4个原因，就是如果基本面再好，没有人买，没有人推升也没有用。股票市场是用资金堆砌出来的嘛，那有没有资金？当然有啊。我上次讲过了，这个房地产的禁用管制，让本来假设我们台湾的投资市场是2只脚，一个是房地产，一个是股市，对不对？现在没有，房地产这个钱啊，全部都转股市了，所以股票市场等于得到2份的钱。民间资金多数转往股市，然后呢，股票市场里面呢，它又有一个新的工具叫 ETF， 这几年比较流行的。那这个 ETF 呢，就方便投资人，不管是定期定额也好啦，或大笔存入也好，还有很多各式各样主题式的 ETF， 让投资人有很多的选择。所以呢，资金达4兆，这个4兆讲的是投资台股的 ETF， 是好。如果我们讲整体的 ETF， 包括国外的、包括商品的、包括什么汇率的、外汇的，加起来8兆。所以呢，台湾的内资有很大的资金就流入到 ETF 里面。这几个推升台股站上3万点的因素，现在为止看起来都没有变。为什么你觉得行情是最后狂欢？好，为什么是最后狂欢？第一个，台积电本身1700要再往上，每往上一个位阶都困难重重。好，为什么这样讲？第一个，我再讲一遍，台积电的好大家都知道，营收成长都是应该的，因为我的厂一直在盖嘛，那营收成长都应该。但是潜在的风险有，为什么呢？我举个例子哈，特斯拉好了，它最先进的晶片，它反而是交给3星做，那更不要讲那些什么辉达啦，或者说美国的国家队啦，它现在抢救的叫 Intel， 所以今年很长啊，2026年很长啊，在这2026年里面，我觉得会有很多的变数，但是不管哪一个变数，只要有任何的进展，对台积电都是不利，好，这是我的看法了哈。我觉得零组件哦，炒到记忆体。今天算是比较明显的修正，我觉得也差不多了。怎么说呢？我们都一直在记这2天黄仁勋在 CES 展讲的跟记忆体有关的东西啊，什么记忆体未来很缺啦，干嘛的？他这里讲的记忆体是说，譬如说我现在在用那个 ChatGPT 呢，我每次在用的时候，他都还记得我上一次讲什么。对。那他要怎么记得你上一次讲什么？你要有记忆体去储存这些东西。所以呢，黄仁勋讲的是这个东西。那我还是那么一句话，储存资料哈，用的是 SSD。那 SSD 呢？它是记忆体里面的 NAND Flash， 快闪记忆体。好，譬如说最近 SanDisk， 大家都为什么会注意？因为 SanDisk 跟这个有直接的关系。台湾没有一家公司在做 NAND Flash， 没有，我们没有，我们做的是 DRAM， 我们做的是 NOR Flash， 没有在做 NAND Flash。也就是说，黄仁勋眼中 AI 的储存讲的是这个东西啊，要不然就是 HBM 是跟运算有关的，对不对？高频宽记忆体。这个我们也没有做，我还是那么一句话，我们的记忆体还是比较传统消费型市场为主，只是说因为大厂把产能调拨去做那些比较高阶的，所以呢导致有空缺。可是这个空缺的部分没有错，导致现货价的上涨。可是你还是要面临你的那个市场可能要面临涨价，你的笔电要涨价，你的手机要涨价。我不觉得消费者都愿意买单。你一台电脑，譬如说本来卖3万块的，你变成36000块、38000块。我就不买了。手机也是一样，所以我觉得记忆体，我们的记忆体跟国外大厂的记忆体还是有落差，所以这个只是针对零组件的部分，其他的部分也是一样，
比照办理。去年的台湾经济成长率7点多，今年不会那么多，大概只剩下1/3，大概2%多而已。那房地产的选择性的信用管制，我觉得未来有一阵子民意的压力一定会稍微放宽一点，那到时候资金就会流过去。所以从这4个角度来看，继续开趴还是居高思维，我觉得好都已经发生了，但是呢，不好的状况没有评估在里面，我们所谓的 price in 它没有定价在里面，大家要小心。好，到下一页我简单讲啊，台股面临很大的问题，我觉得这个是最大的问题，就是多数的铜板股、低价铜板股最近在涨，对，你会发现每一天一大堆几十档的股票涨停板，但是你都讲不出它上涨的原因，唯一的原因就是说哦，因为它低基期，啊，因为它好久没涨了，就好像我举个例子好了，这2天联电都比台积电强，对不对？或者友达、群创，甚至连彩晶昨天涨停板，今天跌停板，我觉得这种状况很普遍。也就是说，涨到没有再涨的股票，譬如说，我再举个例子好，最近很多人说那个 IC 设计哈，那个联咏好久没动了，你看一下，我们看一下分就好，简单来看一下，好，联咏好久没动了，该轮到它涨了吧？我们看一下3034的联咏，好，就这样。好，那我们看2379的瑞昱，这好久没涨了吧？应该要涨了吧？就这样，就是说。它可以因为大家喊的一句话涨停板，可是呢隔天它经不起基本面的考验，它又掉下来。这种状况很多，它代表一件事情，就是市场够疯狂了，疯狂到有基本面的涨应该的，那没有基本面的，可是因为我钱很多啊，我上市就8000多亿的成交量啊，我总是要买股票吧。那鸡犬都升天了，现在变得是这样，你只要过去没有表现的，通通都涨。那这种状况，当然就告诉你一件事情：市场够疯狂才会出现的状况，当然要小心啊。再来，我讲最重要的一句话：纳斯达克啊，已经2个月没有创新高了。纳斯达克的高点在这里啊，我们的高点在这个电视外面啊。也就是说，当然是台积电的厉害啦。但是你要知道，我们讲科技股都是一起看的。如果今天纳斯达克始终过不了，那你说我们自己独走到外太空，我觉得这个主人牵小狗理论，我们是可能会被拉回的。这个我觉得是台北股市目前最大的风险。非常清楚，谢成老师2个疑虑：第一个鸡犬升天，第二个涨过了美股，到底会不会使得台股在这个礼拜的爆量已经先发生警讯，预告最后的狂欢了呢？那反过来想，如果我们现在卡位的是正规军，有没有比较安全？台积电够正规了吧？今天公布营收超狂，怎么样解读在法说会之前的行情？休息一下，嘉明告诉你。台积电公布营收超狂，不管是12月或整年份，一整年还够成长31%。嘉明，我问2个问题。第一个，我们等一下来带您看到今天台积电 ADR 盘前的表现如何？您觉得礼拜一市场会如何来反映这个消息？利多可能觉得已经先涨过了，还是会再加把劲？第二个问题是，法说是在礼拜4，所以下礼拜一到下礼拜4，我们来做法说会的猜猜看。对，我们其实应该分成2块。第一个，你看它这好数字嘛，对不对？对，好数字其实你不用等到那个下礼拜一啊，今天晚上美国的 ADR 大概就可以猜出一个端倪出来的。那当然，如果这数字好，其实这一段时间呢，台积电如果一旦数字好，就往上攻上去了，市场对它追捧。真的是非常的积极，对，所以从这个角度来看，我会比较正向看待它的股价表现。只是它礼拜一反应之后，接下来就要等啦。为什么要等？因为我第一个反映这个营收的正向表现，接下来我就要等到礼拜4的时候。看看你会跟我讲什么，会不会有不如预期？所以现在市场上其实都在猜猜看。那当然，从这一周很多的新闻记者就已经开始在追台积电要做些什么。其实最辛苦不是新闻记者，最辛苦是这些研究员，尤其看半导体的，因为他们当天下午就要先下一下拟稿子了嘛，要先把 model 估出来，去猜猜看，它台积电在周4可能会讲出什么。那有一些已经可以预期到的，有些可能。有些券商个别预期的一些数字就已经开始在做一个整理了。好，那其实话不多说，我们先从台积电产业的一个角度先去看一下。产业角度啊，我其实分成2个层次，第一个是我从产业的面向，然后第二层次是从财务面的角度去看它。券商的人呢，喜欢看财务面。那当然，外面的一些。尤其是产业记者们，他们喜欢看一些产业的进度。那一样，我先让大家知道一下它目前的产业进度。当然，产业进度某一定程度会影响到它的营收、未来的营收跟获利的动能。好了，目前看起来，台积电官网现在已经跟大家讲了，2奈米的整个技术已经在去年第4季就是现在26年刚开始去年第4季已经开始量产，所以目前看起来之前2奈米的进度是 OK 的。所以你猜猜看。
假设2奈米的进度是 OK 的，那是不是有些厂商会受惠它2奈米进度 OK 的营运会变得更正向？我今天就想跟大家分享这一块。那另外一个就是它在2奈米这边采的是第1代奈米技术，电晶体的技术。那后续啊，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它不管是什么提到什么低阻值啊，然后什么低高效能啊，翻译成白话文啊，就是它在这一套技术里面看起来，或者说观察起来，全球领先，应该很少人能够超越它了。那接下来就是有几个数字，我觉得这几个数字可能就是应该产业研究员或者说券商的一些个股的研究员会稍微关注一下这数字，因为第一个，今年度他希望说那个2奈米的晶片月产能落在8万到10万片。2026年，对，2026年就今年度。那这个数字其实大家其实是公认的，所以理论上今年度哦，你说每一次的台积电法说会，我相信都有人举手问，月产能多少？有没有达到进度？有没有跟上进度？有跟上进度的时候，就代表你的营收跟获利跟得上来哦，因为它的理论上2奈米的毛利高，所以这个数字应该会挂在大家心里，8万到10万片。用这个来推算今年的获利状况。对，如果假设哦，好，再猜猜看哦，那接下来明年哦，现在其实市场上有讲一个数字，明年啊希望能扩充到13到14万片。好啦，接下来就是这有2个定锚定下去了嘛，8万到10万合预期。今年8万超过10万就优预期，优预期你就开始在估 model 的时候，就把营收往上推一下，毛利就往上推一下 ，EPS 往上推一下，股价就往上推一下。哦，所以法人是这样在调高他的目标价的。其实他会有一些数据，因为他在建那个 model 会有这些想法啊，所以我们从这个做一个小小结论，这个是大家拿来定锚用的。那从这结论可以看到，预期这个扩产看起来2奈米扩产大家都跟不上来了嘛啊，那这个扩产会让台积电保持着技术领先者的红利，所以理论上技术领先者什么？技术领先可以在毛利这边看到，所以台积电理论上它毛利还是会非常强劲哦。接下来回头跟大家讲一下财务面的讯息。那财务面讯息对我们的券商比较重要，因为有财务面的数字才能够去估出那个 EPS 嘛。好了，现在有几个营收，现在市场上面预期整个年增率啊。年增率，台积电2026年的年增率会落在25%上下。其实说实话啦，如果你去查人家研究报告哈，他还没开法说之前估的 model 大概是20，就年增率大概20到30%，就大概落在，所以我现在抓25%的中间。所以看起来，假设它今年的累积的营收的年增率如果在25%以上，就优预期，低于这个就低于预期嘛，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指标。接下来市场上估它 EPS 70块钱到80块钱之间，那是目前最悲观的，我看到最悲观的数字大概70啊，最乐观80块钱以上。好了，所以这个数字又可以让你做一个概念你把它乘看嘛。乐观30倍，这个数字乘一下，其实市场上其实都在可以给到30倍的本益比啊，最乐观的状况。那当然外面是风平浪静比较积极的时候，那最乐观那是最乐观的数字啊。那当然悲观一点，你也许可以用20倍去抓一个底在哪里。所以其实市场上很容易去利用这个猜测的 EPS 去估它的整个样态。那当然这个就跟我刚才提到一样嘛，这个数字估出来的假设是什么？这整个报价都在往上走，产能持续在扩充，所以这个数字其实是大家持续在做一个关注。那当然展望一下，营收破2000亿美元，这个方向应该还是 OK 的。到明年度的状况，那接下来资本支出持续往上垫高，那主要垫高的原因就是刚才提到的N3 3奈米买。对。叫人家去2奈米，那这东西都持续在扩产啊，而且不止在国内扩产啊，海外也在扩产，美国那边也在扩嘛。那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以目前这个时间点看起来是 OK。对，接下来我们就看看礼拜4的时候讲出来数字是不是如市场上不管是产业研究员，不管是个股研究员讲出来的数字一不一样，只要是在这个数字优于预期，我相信它股价往正向表现可能性又会比较高一点点。好，我们现在录影时间来到了下午5点钟，台积电 ADR 目前你看电视应该还没开盘，但是 ADR 的盘前目前是小涨的，涨幅并没有太大，大概0.3%左右，我们持续的关注。如果法说会讲出了好消息，你说台积电现在的最大的问题就是涨很多了，对，会不会再往上？不知道，如果再往上调高，那大家期待就更高了。对，那谁跟着好？对，其实理论上刚才一直讲到什么 N3 会满 ，N2 会满，其实大家有没有想过 N3 会满 ，N2 会满，都先进制程嘛，就3奈米跟2奈米都先进制程嘛，那就分成2群哦。第一个，先进制程过程里面
今年才有机会抢到生意的，然后过去就一直抢到生意，越抢越多的，那我们就分成2群。那第一群哦，其实最近大家看到就长兴这个部分。那来看一下长兴，那长兴其实核心做什么？它是干光模组的领导厂商，那做合成树脂的供应厂商，这其实2块哦。干模光阻是用在半导体上面，合成树脂有用在 PCB 上面，那个 PCB 上面其实那就是树脂嘛。好了，接下来有一个有趣的事情，它跟台积电这边的跟半导体这个生意的关联，最核心的是它打破一个日商的垄断，切进去 CoWoS 的那个封装的材料。那这个封装材料2026年要量产，这个第一个封装材料毛利高嘛，对不对？那当然，这封装材料如果这毛利高，今年量产，那生意就会好，营收就会好，对不对？接下来它有一个议题，就是在 AI 的带动之下，因为它刚才提到这个东西做 PCB 材料的，那会带动整个载板的需求，那对于它做材料来说也是一个正向讯息。对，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个数字，其实今年度它获利没有很漂亮，累积到应该说，这是累积到11月份的时候，小幅的衰退8%，但是11月份呢？年度月增率大概6%以上，可以看起来就没有很特别。那当然我们就要看的就是这个东西26年量产，接下来去年度大概到第3季赚1块多，前年大概赚1块56，也是平平的。所以这一档个股核心看什么？核心就是在看这个如果切进去它整个先进封装材料，后续对于它的获利数字跟营收数字都会有个明显的贡献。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收盘价51.4块钱哈，曾经从上个礼拜开始急拉了一波，这2天又开始休息，但你说休息弱吗？不弱，不弱，对。它今天5日均线打了一个好长的下影线，这个下影线在跟大家打什么 pass？ 就其实你可以看到，在拉回来这个过程里面就想接，所以你在整个操作上啊，其实我说实话了，很多券商也没有给他评价嘛，但是你整个操作上你可以看着5日线，如果假设这个议题是对的话，会沿着5日线做一个垫高。那先前外资这一边，其实你会发觉它买多卖少，只要它持续买多卖少，对于它股价支撑效果就会相对比较高。好，这半导体材料的长兴，下一档呢？下一档是做那个特化，DUV、EUV 大家经常听过吗？其实它是做先进微影制成的化学材料啊，重点是先进。其实它做什么不重要，你知道吗？它其实在做这个化学材料，你想想看哦，它跟台积电先前在2奈米这些都已经在合作，其实应该是台积电的在地化厂商，所以它在2奈米这边，如果台积电的进程越来越快，它出的货就越来越多，然后生意就会越来越好。接下来我给大家看一个数字，这累积到12月份，去年这状况，全年度增长了28%，营收增长28%。12月份的月增率小幅衰退，我在可能是在盘点吧，还是什么的，那个小幅衰退了1%多一点点，所以整体上来说，它全年的营收增加的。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24年赚8.5块，然后25年到第3季的时候赚8块。去年前3季就已经快赚赢了前年的全部了啊！对，然后还有，如果假设真的照台积电刚我们前面的背景的考量，只要3奈米的、2奈米的持续往上垫高，那它这个数字是不是也理论上会往上垫高？好，接下来看一下 K 线图。那 K 线图你看哦。比较有趣的事情是，我先让大家看一下，大家千张大户持股，其实它都稳定的增加。然后因为这边其实你把它挂号起来，外资在这一段时间也是买多卖少。那所以原则上，只要说这些人不跑。我相信筹码相对比较稳健。接下来就是，如果你在操作上，你会发觉来到10日线，这次弯下来，5日线确实跌破，确实有转弱现象。但是10日线这边，你要这样，今天就收一个红 K 线嘛，你就觉得气氛不好，它收红 K 线，所以理论上10日线可以做一个多空分界的一个指标。下一档个股，大家稍微用力讲一下，因为这一段时间。新印材跟台特化这2档个股市场关注比较高，那长兴这边目前还是位于一个猜猜看。那台特化这一边市场的关注又相对的更积极一点点，因为它目前在做的是一个叫做半导体特用化学的一个气体，叫细乙烷。那细乙烷是做什么？在先进制程里面要做所谓的化学气象沉积，反正就是它在做整个。在做整个晶片的时候，它要用这个气体。那这个气体里面出给台积电。那当然，这个有一个特性，你知道吗？我读他们研究报告的时候，他们特别讲到一件事情：这个气体啊，只要奈米数越低，
气体的需求就越大，所以它奈米数从3变2的时候，5变3的时候，它的需求就越大。对，就这气体越来越大嘛。然后另外一个，如果你说拉长线看的话，目前先前市场都一直在传有消息说，它其实是跟台积电合作很紧密，它是一个优良供应商之一。接下来就是这一次要做到2奈米，对不对？它有一个叫 GAA 的结构，跟传统结构比较不一样。它这个结构一改变的时候，就对于整个气体的需求又会再翻倍。然后另外一个有一个叫做新产品叫做 AHF，AHF 其实就是它目前是在做，譬如说2奈米，他们那个叫做无水氟化氢。对，无水氟化氢，它这个东西在清洗用的，先进制程清洗用的一个商品。那目前毛利很高，准备今年度要放量。好了。如果这个猜看，今年度要放量，对于它的营收贡献一定会很明显。然后接下来，为什么市场对它关注程度会格外的高？12月营收太惊人了。我刚才一直在看到新应材，我们其实有时候从财务上解读，会觉得说可能在年底的时候，我要盘点25号之后我就不出货了，可能要盘点做一些结账的动作。可是看它这12月份照样成长16%，全年成长100%。那它唯一的数字就是这个数字低了一点点。那你可以看到，它在24年大概赚2.70块，那今年度到第3季赚2.69块。那如果你现在猜看，这个数字如果明年度更高呢？那这个数字其实理论上会再攀起来。好了，接下来就顺便看一下，来看一下，今天收375.5，姿态很高哦。只不过最近一直长头发，一直是拉上影线。比较很好。如果观察这个线，你有没有发觉一个特性？这种个股只要偏离5日线的时候，那个容易它就一直踩刹车，一直踩刹车。说实在的，这一段时间很多的交易员或者说一些作手们，他不喜欢离5日线太远，他要追起来会有压力嘛。好，所以这一段时间其实你可以猜一下。5日线都没有破，所以如果假设这一段时间市场应该说同业的看法那么积极的话，那理论上你可以把5日线做成是你这一段时间操作的一个分水岭。那接下来给大家顺便看一下，你有没有发觉这3档个股都有一个特别的共同的特性？外资最近慢慢在吃货。对，其实你说一直在骂说外资为什么这段时间一直跑，可是，在某些个股里面，它都在持续的吃货。但唯一比较不漂亮的就是在大户持股、前仓大户持股这边就没有很积极说。筹码比较稳定，可是目前看起来，从 K 线的样态，从外资筹码的样态来看的话，再加上题材，这个外资是金头发还是黑头发？我意思是说，他是要做长还是要做短的外资？其实你看这一波，即便是他黑头发外资，他想要做，他也会抱一段时间，他也并不是像自营商一样，今天进明天出，所以其实可以提供给大家做一个参考了。好，非常清楚，谢谢嘉明，请先回座了。好，但等一下我们要花比较多的篇幅来讨论台积电公布营收这么狂，奇怪了，我们现在注意台积电在 ADR 的盘前，好像涨幅不如期待的这么多礼拜一如果台积电直接开高，手中有的人该怎么办？如果手中没有的人，台积电不如预期的开高，能不能进场了？以及除了台积电，礼拜一资金可能流到哪里？休息一下，波姐告诉您。等一下，先不要走开，前线100%的观众朋友，好康的要告诉您，我们有新的理财频道，请锁定 Stay Rich 小资理财蓝图，欢迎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每个礼拜2、礼拜4晚上会有新的影片上线，投资理财千万不要错过哦。投资股票好难哦，还要买房、买车、存退休金，好想要提早财富自由，到底要怎么样可以增加被动收入呢？只要锁定 Stay Rich 小资理财蓝图，影片每周2、4晚间上线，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才可以掌握最新资讯哦。还看不过瘾吗？更多精彩内容，赶紧下载非凡新闻 APP。